哎，你听到了吧？一打方向就吱吱吱的响，就这种情况，你去 4S 店，你猜他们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修，但是一去店里，动不动就说咱们大几百甚至是上千啊！我修了这么长时间的车，今天我就把我的经验全都告诉你。第一，一打方向就嘎吱嘎吱的响，你不要花钱去换方向机，直接花几十块钱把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和顶胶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二，过减速的时候大吱一声响，你不要花钱去整备底盘，直接花15块钱把平衡感胶套给它换掉，问题就解决了。第三，跑高速的时候嗡嗡响，速度越快响声越大，你不要去检查发动机，检查变速箱，直接花100块钱把轮毂轴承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四，左右打死方向的时候咯噔咯噔的响，不是别的毛病，直接花120块钱把外球笼给它换掉就 OK 了。第五，车子走水泥路面的时候咚咚响，像打鼓一样，你直接花70块钱把减震器芯给它换掉，问题立马解决。第六，你打火的时候有叽叽响，不要听修理厂瞎忽悠，说要修什么发动机。你看，你只需要往这个皮带上面给它浇一点水，响声如果消失的话，这个皮带给它调紧一下就 OK 了。第七，一踩刹车就吱吱的响，你不要花钱去修刹车，直接找一个空旷的地方给它踩几脚急刹，1分钱不花，问题立马解决。怎么样？是不是非常的简单？每天学点汽车知识，